此案例为装潢厂，业主主要诉求为提升隔音效果。近来有越来越多客户有隔音的诉求，新的建筑法规也开始对于楼层隔音这一部分有要求，但是有些旧大楼还是有楼板隔音不良的情形。坊间隔音垫材质有许多 ，IXPE 与橡胶垫是比较常见的材质，隔音分贝大概落在17到20分贝。隔音数据的17到20分贝只是一个通数，真要细分不同频率的声音会有不同的阻隔效果。施作木地板搭配隔音垫对于隔音一定是有帮助的，但需注意声音的来源并不一定是从楼上地板直接传下来，声音也有可能是从墙壁传下来，甚至有可能传递2层楼。此业主由于极具重视隔音，所以搭配2种隔音材质增加隔音效果，使用了 3.6mm 橡胶垫与 5mm IXPE。一来不同隔音材质能阻隔音频效果不一样，二来声音传递的物理性，2种不同材质搭配更能大大增加阻隔效果。采用平铺施工，底层铺一层 5mm IXPE 加上 12mm F1 落叶松夹板，再铺一层 3.6mm 的吸音垫，最后再上地板。客厅的地板走向为平行电视墙，排列方式为不定齿胶钉施工，木地板材质为 HDF 高密度纤维板，木地板的品牌为 AGT 超耐磨地板，型号为索拉罗。产品特色甲醛释放量 F1， 表面为同步压纹面且4面倒角，墙边留8mm的空隙，且使用接近色系的矽利康收边，色号为古色。在客厅与走廊瓷砖的衔接处，以楼转的方式收边。现场备有简易集成工具，